家人们来个登山排骨。哎呀，看，我先来一个登山的。你先来。过吧。来，哎，料汁一浇。有食欲了这啊！再来一口。小葱，小八角，吃吧。哎，慢点啊。哎呀，这排骨还是瘦肉，可是有点那个柴啊。它一点都不柴哥。哎呀，有点热。哎呀，我拿剪刀来。哦，那个剪刀，把骨头拿走。好，太少了，你就吃就行了。我要蹬到底。你蹬什么底？你蹬到底你。往后边蹬一把。这太多了，这个。你快点吧你。给你们看一眼啊，看。哎呀，去个骨头。好。哎呀妈，真香是吧？香。好，拿后边吃去。我来一块子。这么香的大排骨，我必须得来一下子，家人们。啊，好吃，一点都不柴。哇，太香了！我就说呢，老铁，一点都不柴，咱们看没？好，给我来一块儿，哥，再给我来一块儿，哥。